今日咱的经文来到哥林多前书第12章第1节到第11节。咱要讲的题目是照伊所爱的随样分予别人，照伊所爱的随样分予别人。今日经文一开始就讲兄弟啊，论到神的赏赐吼，关于他说关于属灵的恩赐，吼，论到神的赏赐。我要进入今日的经文时阵吼，要介绍一个爱介绍一个，就是迄保罗吼，伊伫哥林多前书伊文学的写法吼，伊常常会去先引用哥林多教会吼，他的口号吼，哥林多教会有迄个时阵吼，有介侪口号。伊要回应这个口号吼，他先引用，来开始讲伊的话。吼，我举一个例啦吼。第6章的时阵吼，咱这说的所在，就是保罗讲凡事我拢通，若是无一件有利益。凡事我都可行，但不都有利益，都不都有益处。熟不熟悉啊？哥林多前书，咱定听吼。所以咱拢俩做是保罗在讲凡事拢通。若是无一件有利益，我们以为这句话是保罗说的，不是啦哈。保罗是先引用哥林多教会讲一句话，伊要用另外一句话来给他反对吼，就是讲，所以这句话是安尼理解，凡事我拢通，这句话是哥林多教会的口号，就是说哥林多教会认为讲，咱是基督徒啊，咱有自由，所以凡事咱拢通啊。保罗意思讲对，恁讲凡事拢通，毋过我要甲恁提醒的是，若是无一件有利益，但不都有益处。你知影保罗在那个哥林多前书的写法吼，他会先引用因讲的话，伊要用下面话来反对吼。这个蛮熟悉的吧？我们在网络上吵架也是这个样，对吧？我们先把他讲的话怎么样？扩出来对不？然后再用他的话去再回应他的话，对啊，我都是这么做的好，所以底下伊讲兄弟啊，论到属灵的恩赐，这个就是哥林多教会的口号。哥林多教会的习惯用法，这个神的赏赐，他们的写法是属灵的这个它的字是用了希腊文，那个就是 pneumatica 是一个形容词。伊讲保罗讲，论到恁咧讲的这句话神的赏赐，其实它原文的意思只是一个形容词。论到恁讲的迄个属灵的，他没有说属灵的什么。可见哥林多教会拢在讲我是属神的人。我做的事情都是属灵的事，我有属灵的脑袋，我是属灵的人知道他的意思吗？这因的口号，这是哥林多教会的口号。凡事都要怎么样？要属灵。像不像我们现在的基督徒？我是属灵的，你是属什么？你是属龙的。就是因的口号会安尼讲，我是属灵的啦。伊讲，保罗讲，若讲到这件代志我唔爱恁唔知我唔望恁拢知影这件代志。恁知，恁进前也唔是基督徒的时阵恁做外邦人的时，受美益去就近袂讲话的偶像出在于引诱。这段话是咧讲啥？我不要太仔细的解释。这段话是咧讲啥？是咧讲保罗讲，恁爱记住，你们那个时候，你讲你是你们是属灵的你们的表现是什么？介济宗教若是讲去互神感受就有一寡无同款的表现。这咱台湾人介清楚对吧？即摆若当机若呐，迄叫做起动即摆你就知影我呐。
启动啊，即表示三太子伫我的身躯对无？我就开动，也是讲我是关公，我就安那，吼，忍喙手吼啊吼，即马关公伫伊的心上啊，伊启动啊吼，这个是他们的经验吼。即马要讲的一大位，就是讲介济属灵的经验是强调被灵界控制吼。这个人这个时阵去有迄个神控制，啊，毋过保罗要讲一句话，毋过咱基督徒无共款，伊要讲的是。你若互上帝的圣神感动，你有一个反应，就是你会承认主耶稣基督是主。就是讲，其他的宗教，你若要检验这个人是毋是去互迄个神来感染，你着看伊安那，看伊有启动无。啊，毋过伫基督教，保罗要讲的，伫咱基督教。若要判断你是不是有圣神伫你的心中，不是靠你很奇怪的样子，是靠你会不会什么？你是不是承认耶稣是基督？这是保罗要甲伊哥林多教会对属灵的这个唔对的观念，要甲导正过来。其实有一件。观念，大家甲咱即摆的基督徒做兄弟姊妹做一个厘清吼。咱即摆感觉属灵的人，较属灵的人吼，是比较感性的，还是比较理性的？你说这个人很属灵呢，好，所以我们在讲一个人很属灵，是这个人很理性还是很感性？我们的感觉是偏向感性，对吧？好，这个人。他的感性让你觉得他很属灵，都他相反哦，刚刚好不一样的是，在希腊文化里面哦，什么是属灵？理性才是属灵，我们很难接受哈，理性的才是属灵的，符合保罗今麦在讲的，你若是去互上帝的神，那感动的人，上帝的神若是伫你的心上，你。是会承认主耶稣基督，这个是理性的东西呀，这个是判断的东西，所以完全符合保罗今麦所讲的反而不是你很感性的去展现一寡你奇怪的动作咱今麦拢会讲，哇，你若去有圣神充满，你安怎？倒嘞对不往后倒，我嘛一直觉得奇怪，为什么一定要往后倒？为什么不往前倒？往前倒会撞到鼻子，还是说会吐会大声话做爽快，那个都是感性的表现。毋过拄好，刚好相反，伫新约时代，伫希腊文化的氛围内面，伊咧讲属灵，其实是咧讲这个人很有理性有理性才有灵性是那个时候的想法刚好跟我们相反所以咱若无这个澄清，咱会看无保罗这个讲啥。所以保罗讲，真正有上帝的神甲你做伙的时阵，基督徒，若是你要显明有上帝的神、上帝的圣灵甲你同在，一个检验的方法就是看你会去承认耶稣是基督无？你是不是能够认识耶稣基督？这个才变成是不是有上帝的神甲你同在一个判断伊伫遮保罗要讲的，伊讲第4节，伊讲打温属有分别。他讲了另外一个恩赐，在希腊文内面，伊毋是写在迄个 pneuma talk， 毋是讲迄句，伊讲另外一句。即摆咱若读社会学的就会比较熟悉保罗用的这个字。保罗是用 charisma，charisma。咱知影。19世纪的 Max Weber 韦伯 Max Weber 伊的永进，他就重用这个字charisma， 伊用 charisma 在形容讲领导你若是一个领袖，你会当有那种气质，你若行出来，大人拢安那，就已经服你了。伊讲这个是 charisma 的气质，领袖 charisma 的气质。毋过保罗要用的。赶快，这个希腊文，保罗意思毋是安尼
保罗要讲的 charisma， 咱的台语翻译很好，翻得很好。来，我们的汉字本把它翻成行的相书吼，没有错。保罗在强调讲这个属灵的恩赐的时阵，保罗是在强调讲，伊是一个礼物，它是一个礼物，好，它是一个恩典。甲另外一个希腊文 gracia 啊，就是咱英文的 grace 概神的概念。保罗咧讲，这是上帝的礼物，所赏赐予你的礼物。吼，所以保罗伫遮第4节到第6节，保罗讲3句话，伊要显明这个属灵的恩赐是啥物？安怎款来？要安怎来理解？吼，伊讲，帮我按一下。伊讲恩赐侪项，当恩赐分别有多样性的恩赐，啊，毋过是讲伊讲恩赐有多样性，啊来服侍技术嘛是多样性，啊来功用也是翻译成活动是多样性，有介侪无共款的。恩赐有介侪无共款的服侍，有介侪无共款上帝所引出的活动，也是讲事工。毋过是共一位圣神，是共一位主，是共一位上帝吼。他刚好把三一上帝给下出来。啊，毋过咱毋免去想象成，圣神在管的是恩赐，主耶稣基督在管的是服侍。上帝在管的是工课，还是活动？不用这样去讲。保罗伊的概念是讲，这个多样化、多元性，这个恩赐，还是活动，还是服侍，是对同款一个源头来的。好，所以伊虽然是多元的典型，啊，毋过伊是同一个共一个源头。保罗要讲的概念是这个，好，就是讲。有侪无共款的能力，啊，毋过是共款的来源，哈。啊，另外一个概念，下面那一句，伊讲圣神的典型的显明，吼。虽然圣神有介侪无共款的显明，啊，毋过是共款一个目的，要互人得到利益。这个使人得益处，最好把它翻译成众人哈，复数的哈。英文来翻译的是 common good 哈，共同的利益哈，就是讲保罗伫遮这段要讲的一个介重要的概念，共一个圣神，共一个主，共一个上帝，伊所赏赐予人的迄个快乐也是恩赐，是无共款的，是侪无共款，多样化的。啊，这个无共款、侪无共款的快乐恩赐啊，是这个活动，其实为着一个目标，就是要互众人得到利益。好，他讲一大堆，就是要讲这个概念。然后以举例，那有哪些恩赐？会有哪些恩赐？我们可以把它分成它从第7节以下。好，第8节以下，咱会当甲遮分做3项吼，3类，前后对称的分3类。讲到智慧的话、财物的话，啊，上尾要讲到方言，甲方言的翻译。好，这拄啊好是哥林多1到4节前面讲到的，就是咧讲智慧甲财物。啊，咱即马是12章吼，第11章讲到的。是方言甲翻方言，拄好是哥林多教会问题，吼，就是哥林多教会这个基督徒因做重视，爱讲迄个智慧的话、财物的话，爱讲方言，吼，爱强调方言，爱翻译出来，其实都可以归纳，就是哥林多教会该注重讲话，是不是？拢最爱出一支嘴，好，他们强调的是智慧的语言，知识的语言，强调讲方言，强调讲翻译方言。啊，毋过第2章、第3章迄个所在的时候，保罗已经去反对他们讲的智慧的语言。
保罗要讲的什么？什么叫做智慧的语言？什么叫做财物的语言？就是会当甲上帝奥妙讲出来，迄较是真正的智慧的语言，财物的语言吼。咱顶礼拜有解说伫圣经内面的奥妙，什么意思无？无人要插我顶礼拜讲的其实袂啦。人讲咱圣经所讲的奥妙，甲一般咱咧讲的神秘，无啥共款。上帝讲的奥秘，跟我们说的神秘不太一样。神秘是咧讲啥？才有一个理论，才有一个最厉害的想法，讲互你听，你嘛哪听无？因为这是最神秘的。一般咱咧讲神秘这个意思，最宗教都喜欢强调神秘是安怎？因为神秘恁听无啦，敢若啥知影，但无输知影尔。你若要知意就安那，要特别交学费啊，缀我来学，我甲你安那，我甲你灌顶，甲你开眼互你会当。知影迄个神秘，你较会当听有。你若无经过我的做法你着拢听无。你就是一般的信徒，你敢若会当跪涂骹呐，感恩师父，赞叹师父恁迄一般的平信徒，这是神秘。毋过圣经咧讲的奥妙，圣经咧讲的奥秘，毋是咧讲即款的神秘。先跟你讲的奥秘是啥？我上礼拜是拿圣诞树是不？我又忘记带布了。就是讲，当我把这个圣诞树我若把圣诞树扛起来，我管你有几个朴树，你敢知影内面有啥？你唔知嘛？因为我已经暗扛起来，我遮盖起来了。这就是奥秘，这就是圣经讲的奥秘。我把它遮盖起来，我哪个显开咧？就是咱讲的启示，就启示。我哪个显开？各位兄弟，你想知这啥？这啥啦？这个有很神秘吗？没有。进前恁看无，不是因为伊这神秘；进前看无，是因为我甲安那扛起来。上帝甲扛起来的时阵，拢无人知影。毋过上帝甲显开，上帝启示了后，就知影这是奥妙，这是奥秘，奥妙，对，这是奥秘。所以保罗咧讲的是，什么叫做智慧的语言？什么叫做财物的语言？就是会当甲上帝的启示安怎讲出来，那个才是真正的智慧甲知识的语言。毋过哥林多教会伊毋是咧讲即款的，哥林多教会。较即摆基督徒做成的，就是来，我即摆甲迄个试用场了，换头甲祈祷，我就讲试用场了，我甲你祈祷的时阵，看到一丛树我知，上帝要叫你去卖树他们认为这个就是智慧的语言跟知识的语言，其实这是算命啦这就算命而已。不过这个东西吸不吸引人？吸不吸引人呐？我因过伫我舞会时阵少年团契的叫一个牧师来，伊讲得刚刚无人要听嘛，就少年团契谁要听讲道？他就生气了，全部站出来！我就看着那些少年，国高中生拢站出来，伊就一个祈祷，开始讲你进前安怎，你以后安怎？有些还被他讲到大家，有些人都哭出来。对，我就是不乖的孩子可以讲他考出来这个是我们咱今嘛流行的知识的语言、智慧的语言，其实不是圣经咧讲的保罗这要讲的意思是讲，会当甲上帝的启示显明出来，讲互人知，这是智慧的语言。这是财物的语言。伊讲同一个神，同一个圣灵，今日互这个人有智慧的语言，今日互另外一个人有财物的语言。同一个圣神，今日有另外一个人会当讲
方言，另外这个人会当翻译方言。好了，再讲一下什么是方言。圣经内面咧讲的方言有几种无共款的意思。那是使徒行传五旬节迄个时阵，圣神降临的时，使徒讲的方言，迄是人听有的。那个迄个方言就是讲无共款所在所讲的语言。那个是保罗他们使徒他们彼得他们讲的话。伫五旬节的时阵，圣神降临是因讲的话。毋过若是伫哥林多前书遮咧讲的方言，是人听无的吼。就是说，哥林多教会因流行讲一寡人听无的话，会晓讲别人听无的话，会较厉害呗，对不对？比较厉害嘛。我讲的你都听不懂，哈哈哈。这是上帝叫我讲的，他们流行这个东西，吼。安哥保罗要强调，那是一个信仰的群体，伫这个信仰群体内面，无论你要祈祷，还是要讲话，你讲的任何话，大家哪，大家互人听有啦。所以你若宣称你即马有讲方言的文书，大家有另外有一个啥，会当甲翻译出来的人，安尼你较好通来讲。咱讲完呢？咱上好是你听无就好啦，听无来表示我是做教的好，所以保罗他用前后这两类的恩赐甲夹起来，中伊讲一寡毋是哥林多教会讲的文书，比如讲信心的文书、医病的文书、行异能、做先知、分辨诸灵，这是保罗伊的意思是讲。除了恁所强调的文书以外，其实阁有侪圣神所赏赐的快乐，毋是干那这恁所强调遐那尔。而且我要讲恩赐其实这个恩赐这两字，咱华人的基督徒也把它神秘化了。你讲到恩赐，你会感觉哇，这厉害无？我有圣神所赏赐的文书，有这厉害无？毋过我讲的，他带保罗咧讲的意思。文书就是一个什么货？礼物，一个礼物啦。在保罗的概念，他没有把它神秘化。伊的意思是讲，恩赐是礼物。所以当我安尼讲的时阵，各位兄弟，当我甲你讲，我有传福音的文书，我有讲道的文书，我有讲迄个方言的文书，我有没有很厉害？有没有很厉害啦？有嘛？这上帝。特别互我的文书，我有你安那？你无，安尼我较敖对无？是毋是啦？我有你无，我较敖嘛。毋过保罗讲毋是啦，毋是啦。保罗讲这三句话其实保罗的意思其实是安尼讲。保罗的意思其实是讲，我传福音，这是上帝互我的礼物。我会晓讲道，这嘛是上帝所赏赐互我的礼物。我会通讲方言，这是上帝赏赐我的礼物。安尼我有够无？有够无啦？这上帝所赏赐我的礼物，有代表我较够无？你讲无啊，是互我啊，无互你的啊，所以我较够。毋是啊，如果是礼物，就代表这个是白白给你的。礼物就是你无这个。你其实无这个理由通有这个物件，毋过我互你的，我赏赐给你，这是一个稳定，这才是礼物的概念，这是礼物的意思。毋是你较敖，所以我互你，安尼毋是礼物。我们有时候也会把礼物把它误会了，说哦，我生日到了，我的礼物嘞，这样代表应该的，是不是？那应该的就不是礼物了，应该的是什么？那照保罗的讲法，应该的就是公价。公价是足久的讲法，公价就是薪水啦。该互你的，因为你这拍拼在服侍，该互你的，这拍拼在做工，该互你的就是你的薪水嘛。毋过保罗的概念讲，这个礼物用礼物的概念在讲的时阵，就是讲这是白白互你的。所以弟兄姐妹，当我讲我传福音。我会通传福音，我会通讲道，我会通讲方言。其实拢毋是咧讲
你则搞，是咧讲保罗意思是咧讲，这是上帝所赏赐的礼物。搁一解，我要讲，下头讲过，遮侪无共款的能力，其实是来对共款的来源。侪遮个无共款的能力是圣性无共款的展现，确实有一个共款的目的。共款目的是要创啥？要互啥？叫做正人得到利益。所以若转去遐带，我讲我会当讲到，这是上帝赏赐的礼物，目的是要创啥？来表明我这搞对无？我好通会通讲到，这是上帝赏赐的礼物，是要为着正人的利益。所以每一个基督徒，伊若认为伊有恩赐，他有恩赐，伊有对上帝所赏赐予伊的礼物的能力，伊好通知影，这是要为着啥物货？正人的利益。我咧准备的时阵，我就想到20当进前发生一件代志。20年前，我已经跟美国的时阵，在一个华人的教会记得是香港牧师的教会。来一个新的慕道友是一个很成功的商人迄天多好是一个外勤的讲员来讲到恩赐伊就讲侪文书介侪文书介绍介侪文书。即马讲了伫讨论伫开讲的时阵，这个商人伊就来甲迄个牧师讲：牧师，我很会赚钱这个是不是恩赐啊？牧师讲：对，这上帝给你的文书，给你的当啦，这个要趁钱我在旁边听，我当下很可惜他们的对话到这里就据点我当下就看到那个弟兄他脸怎么样？发光哇！这是上帝啊啦！文书我这个要趁钱。所以今嘛我来赚较侪钱。你知道我想少一句话，减一句话，伊交趁钱当然是上帝的文书。不过咱讲，这文书是要创啥？互正人啦得到利益。所以这个交趁钱的基督徒，伊若将这个当作是互正人得到利益，安尼唔才会通讲这是啥物货？上帝所赏赐的礼物，上帝所赏赐予伊的文书。我咧讲的概念有清楚无？就是讲，对啦，它就是一个能力，它会是一个能力。不过你若是要真做保罗所讲的，这是上帝赏赐予你的文书，目的是要互正人得到利益，唔是要干那互家己。得到迄个眼光也是利益所以讲下这保罗当然12节以下会有更多的发挥。咱今日要听第11节，就是要讲这个概念，就是讲其实伫上帝的做法，上帝的做法，我定定讲咱对圣经是要看啥？对圣经要了解的是了解上帝，了解上帝的做法。了解上帝的关怀，伊所注重的是什么货？伊是什么款的做法？他的做法，跟他是谁？这个是伫圣经内面所启示出来的上帝。咱会当知影保罗的介绍，会当知影上帝的做法，他的作为是多元，毋过是合一。就是讲有侪无共款，毋过是真做一体，真着。为了那个 common good， 那个共同的利益，这是上帝的做法，上帝做事情的方法。各位这人呢？人介意啥？你知无？人比较喜欢一致，对不？然后喜欢统一。各位这合一跟统一有什么差别？这若用英文来讲，分别出来。unite，united 拢是同款的话。不过咱
那用汉字合一跟统一是不一样的吧？统一是什么？统一就问中国啦，哈，哎，统一是什么啦？拢爱安那，拢爱共款，尤其是甲我共款，哈，统一，统一是这个概念。啊，那合一咧，咱若看保罗咧讲的合一，其实是永远安那，永远无共款。啊，毋过是为着共款的目标，为着共款的迄个共识去做的。